我这真是又走在大雨中了啊，浑身都是湿的。这个瑞典呢，这个太靠海了，所以它这个雨太多了，这也导致了你看它的温度就不一样。在布达佩斯的话，这个时候都穿是 T 恤，你看在这面有的大爷都换上羽绒服了。现在我估计气温也就在十几度